大家好，我是老辉啊。那今天呢，趁着天气还不错，老辉来了好几年没有来的七股。那七股这边呢，以前啊，老辉常常来这边钓，但是已经太久没过来了。以前是钓沙滩呐，那现在的地貌都已经变了。老辉站在这个堤防延伸出来这个石堆这边呢，来钓，蛮安全的。因为这个石堆不像蚂蚱，蛮平的哈，都可以看一下。老辉今天准备3只，一只钓花枝，一只钓虾仁，一只钓海虫，来拼看看有没有大物那开钓了哦，开钓了。白鲈鱼还是沙梭，还是沙梭。不过其他2只的话，目前还没有动静，我再等看看吧。第2尾鱼小丝鲈，这个放生了，都太小了，太小了。耶，花蟹一只，蛮大的嘞，蛮大的嘞。哇，今天有螃蟹吃了，有螃蟹吃了。